大家好啊，我现在是在北京市南区。今天大家看啊，天气啊挺好的，阳光明媚。但是这个大风啊，特别的大，得有七八级吧，阵风。从昨天晚上11点多钟就开始刮呀，然后刮到现在了。北京这个温度啊，也是急剧下降。前天还14-15度呢，最高温度，今天已经到了。适应山天气预报，我看那手机上显示这会儿是2度啊，最高温度2度，但是最低温度零下3度。早晨起来，早上的时候是最高温度是0度啊。看看这个大街上啊，一个人也没有啊。看看树叶啊，昨天还挺多的，树你这一晚上就给刮成光秃秃的了，有的这些树。今年这个说冷就冷了呀，然后看看大街上吧，除了开车的几乎没有什么人，人特别的少。每次路过这儿这条街的时候啊，人还是挺多的，因为这边有这个前面就是八景游乐园，然后往西那边有一个五里超市，什么买菜的那个大爷大妈们呢还是挺多的，出来遛弯的人也挺多的。看看今天实在是太冷了，没人呀，冻得都不敢出来了。我也是包裹得非常的严实啊，就像图书馆，要不然我也不出来，太冷了。听说我昨天看天气预报说是内蒙那边还有张家口那边温度也是急剧下降啊，那边天气预报上说是有雪，还下冰下来，北京这不是手在外边伸着，一会儿就感觉要冻僵的感觉呀。这个前两天去那个今天我估计啊没人，我也没敢去，今天实在太冷，去图书馆了，我就不去了。大家想来北京旅游啊，一定要看好天气预报啊。这从今天开始一直到周六，温度都是最高温度都是2-3度，特别的冷。然后下周我看了一下天气预报，最高温度有时候能达到7-8度吧，还是稍微暖和一点的下周。看看这人捂得都严严实实的呀，看到没有，除了开车的行人特别少见。今天啊，我估计市公司的大街上啊应该人也特别的少。看到没有，到底有多冷吗？看看街上的情况就知道了。我这手这出来这一会儿啊，就感觉要冻僵了。这个办公丫头这儿每天晚上都排队，我估计今天晚上肯定不排队，太冷了。是还出来吃了呀，是吧？特别的冷啊，感觉一下有点适应不了这个温度达到冰点了。前面就是适应山图书馆，去图书馆里边看不出，那边有暖气，还有热水喝，是一个比较不错的地方。看看街上的人，我的妈呀，穿的比较厚吗？对，我到图书馆就是2-3站地，所以一会儿就到了啊，到图书馆了啊。我不跟大家聊了，我要进图书馆了，太冷了，有点适应不了。骑电动车过来的，石景山图书馆到了，我进里边看会儿书。看看今天这个阅览室里人都少，每天人都坐满，今天估计冷，出来的人都少了很多。